到6万公里的车拆成这个样子，我看着都心疼。西安这个地方就是巧，说啥来啥。昨天晚上我们在直播的时候，有人问264发动机有什么通病，当时就给说了，这个气门导管是这个发动机的最大败笔。今天这台车就来了，现在你看都拆成啥了，拆的乱七八糟。屏幕前的您是车主的话，看见这个肯定心里面滋味不好受。这个车是一个19年的接了 C260，目前跑了5年6万公里不到就出现这个故障，问题就是气门导管，气门导管坏了松旷，气门在上下运动的时候无法正确落入它的底座里面，导致气缸内部漏气，缸压不足，发动机失火抖动。讲到这儿的话，作为咱们奔驰车主可能比较关心的是，为什么这个车才跑了5万多公里就会出现这个情况？出现这个问题以后需要花费多少钱？首先，为什么会出现这个情况？第一点，不能怠速热车，因为搭载264的发动机排气系统多了一个汽油微粒滤清器，这个东西多了以后，相当于把排气系统的背压给提升了，让你的排气在走的时候，在排气门口停留的时间就长了一点，那无形中就相当于给气门加温。还有你怠速热车的话，发动机的温度不是均匀的，它的排气系统局部温度会升高，这样的话，在你的排气门和排气导管跟前会产生热应力，时间长了就慢慢会引起变形。第二点，油品在里面影响是最大的，因为你的汽油品质不好的话，它容易爆震，对气门的冲击比较大，就会引起气门和气门导管出现问题。还有就是你的油如果不好的话，如果说燃烧速度慢，排气的时候你的火苗还没有烧完，这个时候也是无形中给排气门相当于加温。第三点，防冻液高温系统的温度也会影响它。我们建议1到3年一定要洗一下你的水箱，根据你的车辆使用区域的环境和你使用的路况去决定，保证水箱干干净净，防冻液系统散热很好。这样的话，缸盖区域带走热量的速度就快了，气门的温度肯定也就会低一点。就这3点。现在就说这个维修费用，我们现在出现这种情况，不是去换整个缸盖，如果你要换整个缸盖的话，这个费用太高了，换下来得3-4万块钱，加上其他的辅料，可能都快5万块钱了。我们现在就是有改进型的气门导管直接安装，然后把排气门所有气门的油封也一并换掉，对缸盖的平面做一个处理，然后这个车缸盖就可以装上去。这个车除了气门导管有问题以外，在拆下来检查的时候发现2缸的液压倾柱也坏了。这个车来的时候就是2缸爆故障，测缸压的时候发现2缸的缸压就不够，2缸的气门确实是没有落在座子里面，所有的故障点都在2缸。但是我们在修的时候不能说拆下来只修个2缸，会对所有的排气门进行更换，排气导管进行更换，净排气门油封更换，因为拆一次太麻烦了，工程量太大了。这个发动机的缸盖经过我们这次彻底维修以后，客户可以放心大胆的使用，以后同样的问题不会再发生了。